了庆祝青年人自己的节日，昨天北京电影学院与北京理工大学联合举办学习实践十九大精神主题教育活动，王俊凯、郭子凡等百余名来自两个不同专业的学生一同参与，共同铸就青春梦想，砥砺前行。今天也是非常开心的跟大家一起来交流学习，然后也看到了在那个理工大学里面很多有科技的一些，还有也参观他们的实验，也非常开心。我觉得艺术跟科学的结合是其实是两个不可分割的部分，就是可以互相交融，也可以互相的学习借鉴。我们两个学校的学生在一起参加这个活动，不仅是从我们的专业，还是从我们情感上的交流，都是一个非常大的促进，对我们也是非常大的提高。北京电影学院表演系学生参观完北京理工大学材料学院之后，两个专业的学生一同来到了报告厅，一起展开科学与艺术比翼、青春与梦想齐飞的表演活动。青年兴则国家兴，青年强则国家强。